我是土生土长的东王人，从小就住在北横岗旁边。这条河道对我来讲承载着许多记忆。现在由我负责召开这条母亲河。13年起担任起北横岗的河长职责，开水质是不是好，水面是否是有垃圾和漂浮物。当了快将近10年的河长，最大的变化还是来自于我们那个北横岗水质的改善。以前的话呢，这里是可以形容脏乱差几个字来形容的。经过整治之后呢，现在的话呢，环境跟以前可以形容说一个翻天覆地吧。老百姓呢也看到了那个水环境的改变，护水的意识呢也越来越高了。水环境改善之后，项目们呢也来了，集体经济呢也得到了提升。可以说治水为我们的共同富裕注入了绿色的动能，就会觉得河长不单单是一份工作，更是一份沉甸甸的责任。